好不容易下来的又上去了。本打算去隔壁镇子的树林找原料 DIY 树枝灯，意外发现居然有人在这儿用粘网捕鸟。可怜的小鸟怯生生地盯着我，我不知道它叫什么鸟，它也分不清我是来救它的还是来害它的，一直用尖尖的嘴咬我。这里的剪刀很钝，有时候它一挣扎反而缠得更紧了，营救过程又得重来，只能先回到小院儿换把锋利的剪子，细心地帮它剪掉网绳，然后放飞。我想说，请珍惜野生动物，拒绝野味，它们应该属于大自然，不属于人类的餐桌。